Hello，屏幕前的小伙伴们，你们好，我叫耿先生。首先呢，先做一个自我介绍。我做电商呢，已经做了有10年的时间啊。简单的介绍一下我整个就是电商的一个行程。最早的时候呢，前3年的时间做的是传统电商，就是那一种发快递的啊。所谓的传统电商呢，是我们起的一个外号，虚拟产品呢就叫虚拟电商。传统电商呢，就是发那种快递，然后一些鞋帽、居家用品啊。等等等。后来有幸呢，跟着一位老师学习了虚拟电商一做就是7年的时间。在我们最早做虚拟电商的时候呢，我们没有卖过任何的课程，我们也没有带过任何的小伙伴，这些通通都没有就是自己默默的挣钱，每天把钱揣进自己的兜里，这才是王道嘛。我们之所以能开始就是走到像知识付费或者说一些合作小伙伴是因为最早从我们做虚拟电商的时候，从我们家买虚拟产品的这些小伙伴主动找到我们说，能不能给你做虚拟电商呀？我可以付费等等等。但是呢，我们都是一律拒绝的。我为什么要带你呢？我带你的话，带你之后呢，你不就成为了我的竞争对手吗？一个店铺一天的利润基本上可以做到2000到3000，然后这个样子。然后随着后来找我们的人越来越多随着做虚拟电商做了有大概3年的时候就开始出现一种情况，你的一个薪资收入就是时间比较长的时候，你再多的喜悦都会被时间给磨掉。就是你今天看着你的店铺一天卖2000块钱你可能慢慢的就没有这种喜悦感了，因为钱它其实本身就是一个数字你没有从中里面去得到自己的价值、自己的快乐。所以后来呢，我就在想，我怎么能够让自己变得轻松一点？所以我们就出了一个就是方案，就是找到我们的合作伙伴呢，就是我们每个人收他一笔费用。那这笔费用呢，其实也不是给我们的，主要是他做虚拟电商去投资的一些网盘工具这些东西。然后呢，他店铺里面卖出去的利润，我们抽30%。从他跟我们开始合作，他整个店铺的选品SKU 主图设计、自动回复、自动核销、自动发货、起流量每一个步骤，那我也做到了尽心尽责，就是1对1当我们做完这种模式之后呢，就是我的内心其实是满足的因为感觉成就别人它本身就是一件美好的事情。从23年年初的时候开始我们就带一些小伙伴，不过呢我们带的也不多，基本上就是每一个季度会带1到2个或者有时候不带首先呢，先给大家去看一下，我当时还专门去注册过一个微信，给大家看一下我整个微信的一个朋友圈。我觉得介绍再多不如过去的真实数据。首先大家可以看到左上角这里是有个时间的2023年，下面呢是2月这个8号2月份，这是我们当时做的这个店铺的一个数据是从这个时候开始做一些，就是招一些小伙伴，就是也不是招一些小伙伴嘛，是共同盈利因为我在带他的过程中呢，我们是一个分润的一个形式。对，这是近7天的数据当时我们做这个虚拟产品呢，它的推广费占比呢是在10%。你像7天的时间，1.49万，推广费就相当于是在1500这个样子。这是跟客户的一个聊天的页面。这个呢是一个小伙伴我不记得这是第几个小伙伴了，应该是第2个或者第3个目前的话他还在做。当时呢是收了这个价位不过呢当时是为了买这个2900T 的网盘一整套的一个网盘工具给大家看一个店这个是我们几个商标
像这种数据呢，就是一个客户他当时是不会录屏啊，这是第3个应该是。这个数据展示的是每一天的，就是从起店第1天、第2天、第3天。就是2月4号开始远程1对1，带着他把店铺从0到1全部给他搭建起来一个过程，一直到店铺里面开始有收获。2月19号起了新店，这个合作伙伴啊，就是前几天那个加盟的，今天是24号，算是第5天吧，应该是。其实我平时发朋友圈是比较少的，因为如果说有很多伙伴来找我们的话，我们是带不来的，因为我们不做那一种就是批量加盟。批量加盟呢，它的目的是挣加盟费啊，而我们的合作模式呢是以分润为导向。这个数据可能看不太清楚啊，这个是月报表，这是4万几点，4万8千多。好，这是一个简单的数据的一个展示。在我过去带的这些小伙伴呢，都是我全程1对1去带的。在这些人里面，有做过电商的，有零基础的，就是电商一点接触都没有的，有20多岁的，有30多岁的，最大年纪有50多岁的。所以说我更懂小白新手去做虚拟电商的忧虑、心态、需求，以及他在做虚拟电商整个过程中会遇到的各种阻碍、各种问题。不管你是小白，哪怕你是一个资深的电商人，都希望你能够静下心来，多花点时间去消化这一整套课程，你一定会有所收获。每一次的认知提升，就是一次次碾碎过去的认知，让自己一次次跨越认知的层级。这套课程呢，可以让一个小白没有接触过电商的，从0到1去实现虚拟电商变现，也可以帮助那些本身就是在做电商的人去更上一层楼。我们接下来讲课呢，会用到由浅到深的方式，咱一定要把所有的细节去讲到位、教到位，细节决定成败。首先带你们去浏览一下，就是我们整个的一个 PPT 接下来要讲的一个课程。第一个就是什么是虚拟电商啊？我们为什么选择虚拟电商？虚拟电商跟传统电商它到底有什么区别？第二点就是平台我们有哪些选择？每一个平台它的入驻要求有什么？下一个就是我们虚拟产品大全的一个明细。首先，你去做虚拟产品的前提，你是不是要先知道有哪些虚拟产品是你可以做的，或者说市场上有哪些虚拟产品，在这些众多的虚拟产品之里面去找出适合你的品类，然后去做。你比如说第一个，数字内容，就是我们去做虚拟产品啊，一定是特定的帮助某一个人群啊，去精准的帮他去解决他的问题、他的困扰啊。你像数字内容里面就有很多的内容
每一个板块里面呢都包含了很多细分化。在这一点上呢，我就不多讲了，主要给你讲2点。第一点就是我们的课程到底卖啥，就是我们的课程分为2种，一种呢是借助工具，还有一种呢是路径和途径，这2种都可以啊。我先讲一下这个虚拟产品啊，就是从哪里搬运过来，然后去卖。然后还有就是我们这个不是先讲一下，是我们这个虚拟产品从哪里搬运过来，包括我们这些虚拟产品怎么去规避风险这些都会教到大家。第2点就是我们如何去借助当下时代 AI 的力量去帮我们输出比如说举个例子就是我们今天了解了这些类目以后，首先第一点你要看的是什么呢？你要看的是你跟哪一个类目更匹配，就是说你有这方面的资源，或者说专业都行，都可以。那如果没有也没有关系，通过 AI， 那怎么通过 AI 呢？举个例子，比如说我现在针对一个人群，通过 AI 去创造属于我的产品。比如说针对小孩，好，唐诗300首侵不侵权？4大名著侵不侵权？论语侵不侵权？就是中国上下5000年关于知识这一块还是博大精深的不是说所有的东西它都侵权。老祖宗留下来的宝贝，老祖宗留下来的东西，它怎么会侵权呢？因为它早就已经过了那个期限。你可以仔细去想一想，真的是有很多很多很多。那知道了这些我们老祖宗留下来的东西它不侵权，那关键是我怎么去用它呢？我刚才说了一点，这是针对儿童嘛，对吧？首先我可以让 AI 工具帮我做一套东西，帮我做一套300首唐诗宋词，加上我的一些要求，注释是专业还是讲故事的形式，然后他会1分钟把所有的文案给到我，我再把所有的文案借助另外一个 AI 工具，然后我让它一键成篇。我可以让它我可以让它做成民间讲故事的形式，我也可以让它做成动漫的形式比如说4大名著西游记，对吗？西游记，来 AI 你帮我把西游记这本书按照我的要求1、2、3、4、5，我可以做成很多种类型，我可以给它做成解读版，我可以给它做成讲故事，我可以给它做成针对儿童。对，这些课程其实在市场上都是非常非常的火爆的。所以说我们要借势，就是当下就是我们这个 AI 时代 ，AI 的出现对我们这个社会它有利有弊弊的地方就是说它抢了我们饭碗，顶掉了我们很多的职位，对吗？但是有利的地方是什么呢？是你只要懂得去驾驭它，它就可以让你帮助你更上一层楼，认同吗？第4个就是网盘储存这一块。网盘储存这一块说，这个你不用讲呀，我知道呀，就是用百度网盘呀，或者我用一些夸克网盘等等我之所以讲这个网盘呢，是因为什么呢？是因为正常我们去在网盘储存，我们是不是要给网盘钱，要交钱开会员，对吗？我会教到你怎么样让网盘倒找给我们钱。如果说你今天把这个课程分享给了这个客户，这个客户他是新客户，没有注册过网盘，他去注册完网盘之后，然后去打开你的链接，你就可以拿到8块钱如果说他是一个老客户 ，OK， 他拿了你的资料之后，他保存了，他只要保存了，你就可以拿到5毛钱如果说他通过你为了存你的资料，或者说他在存你的资料就是24小时之内开了个会员，你又可以拿8块钱，你可以拿20%啊，20%这个叫拉新这个回头我会教你们怎么去开通这个渠道，我会把这个开通的渠道发给你们，人人都可以开通不管你是用百度网盘也好，你是用什么阿里网盘也好，你是用什么夸克网盘也好
都是一样的啊，都有。第5个问题呢，就是如何去避开我们的重灾区啊？我们一定要干嘛？一定要以安全为主，对吗？还没卖几个子儿呢，收到传票是吗？里面分为2个板块，第一个板块就是哪些课程是完全不能碰的，你比如说考研、考证、各大出版社，对这些课程我们肯定是不能碰的啊。我一一的都会列举给大家，你只要碰了，可能就面临着18000赔偿啊，所以说我们不需要去碰。然后第2就是，比如说我们搬运过来的课程，它会不会侵权啊？我们搬运过来这个知识，它有没有版权啊？我会教你们怎么去查询这个版权的问题啊，是以一个全面的一个形式都传达给你们。第6个呢，就是产品开始上架啊。前面呢主要是了解到了什么是拼多多，对拼多多电商做了一个详细的了解和用到一些小工具啊，包括我们做虚拟电商最头疼的事情就是避免侵权啊。那我们确定了产品以后，对吧？那我们就可以干嘛？可以开始上架了。上架呢，我们又会用到一些工具啊，如何去借助第三方工具给它全自动上架？通过1个晚上我睡一觉的时间，可以给我上200个品啊。当然了，也可以手动上架啊。第3就是上架优质产品啊。上架优质产品呢，这里面呢它是比较有学问啊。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同样的一个产品啊，别人卖2块，我卖20块钱，我依然可以卖的比他好。学问就在这个里面。因为我们家从来不卖那种低价课程，什么2块3块。为什么说他们会卖2块3块呢？是因为他们根本不懂运营啊。如果说他懂运营，他能卖得出去，他会卖2块吗？他不会卖2块，对吗？所以说虚拟产品不用怕比价啊。我们做虚拟产品靠的是我们整个的运营，你对虚拟产品的认知，就是做虚拟产品和懂虚拟产品电商懂虚拟产品电商它是2回事啊。然后第7个就是我们怎么借助就是各种的插件工具来帮我们实现24小时模仿人工自动回复。因为我们开了这个店以后我们不可能说24小时去盯着，我们还要睡觉，我们还要吃饭，可能我们还是兼职，可能还一边在上班，对吗？那我们就可以用到一些插件。在过去我们就遇到很多有意思的事情，就是晚上我们在睡觉，白天一睁眼一看手机，然后你会发现原来有好多客户跟这个客服聊得不亦乐乎。那也有可能跟那个头像有关系，因为头像是一个漂亮的小姐姐聊得有来有回的，他也没发现是个人工，没有发现是这个插件主要这个插件看你的一个完善度，然后怎么去完善，然后这个完善的这个词包就是词语和回复语都会给到你。第8个就是自动核销、自动发货，就是做这个拼多多虚拟电商呢，就是这一点其实还是挺省心的，就是70%的客户他都是自己下单，然后自动给他发货，他自己去网盘里面去看它会给我们带来更多的一个便利。因为晚上我们可能在睡觉，正常情况来说，客户比如2点钟突然想起来我想买个什么课程，他本来是买这个课程想看的，结果商家睡着了，那是不是我们就损失一个客户？他是不是就会申请退款，对吗？所以说我们有了这个工具之后24小时不管客户何时来到我们的店铺里面咨询的大部分的问题，对吧？我们都能给他自动回复、自动核销、自动发货。第9就是基础设置然后里面有1、2、3、4、5的基础设置。基础设置呢里面也很重要你比如说什么客服头像昵称就是它会给我们的人的感觉是不一样的。你整个店铺里面要做这种氛围，就像我们开了店铺以后要做装修是一样的给客户的感受感觉是什么都很重要第10就是把所有的产品弄好以后，基础的东西全部弄好了，那我们就开始推广如何去做推广。第11就是产品布局、多店布局就是你只要是做起了一家店，那你就可以开始去做复制，对吗？我可以做2家店、3家店，你1家店能做好，2家店你就一定也能做好然后就是新手避坑然后资料包大全。
还有最后一个叫建立自己的私域啊，就是说我们一定是把它当成一份事业去做的。我不可能说我干了几个月，干完之后，或者我干了2年，或者干了5年，我干了之后，好，我还又得去找工作。对，所以说我们要提前去布局，要建立我们的私域。当你的微信里面有5万个、10万个、几十万个爱学习的人群，那通过这些人群啊，它是可以给你带来一个巨大的财富的，不可估量。好，那我们今天的话这节课的话就先讲一下第一点啊。第一点就是什么是虚拟电商啊？虚拟电商呢，就是不发快递；传统电商呢，就是发快递的啊，这个很好区分，对吗？那为什么说我们选择虚拟电商不选择传统电商呢？其实这个呢，要根据我们各自的优势。比如说你家里本来就是开工厂的，或你朋友本来就是开工厂的，那你做传统电商你是有优势的，对吗？你就像我一样，我为什么做虚拟电商10年的时间，在前3年的时间做的是传统电商，做了3年之后，后面7年都在做虚拟电商，传统电商就没有再碰过了。为什么呢？我给你们算一笔账。传统电商，比如说我卖一件衣服100块钱，那我能把这100块钱都揣进到我兜里吗？不能吧。首先它要有成本，对吗？成本的话基本上在50%，占比在 50% 或 60%， 尤其是当下的市场，很多的厂家他自己都在做网店，就是你可以去看一看，就是你拿货的价位比别人卖货的价位还要贵，请问你要怎么卖？你的竞争力在哪里啊？你总不能亏钱去卖吧，对吧？第二呢，就是推广费，你不管在哪个平台去卖，它都有推广费啊。推广费一般是在 15% 左右啊，低一点的在 10%。我这里的话就是写的15啊，平均下来啊。然后下一个就是运费、人工、运费险，不管你是自己发货还是让别人发货，运费、人工、运费险都是少不了的，对吗？即使是说，我让浙江的，对吧？浙江的一些快递费比较便宜，我让浙江给我代发，浙江给你代发是不是快递费2块多？包装盒是不是要给你个8毛1块？人工费要不要你1块5？要的吧？啊，还有一个就是来回的一个破损件。什么是破损件呢？就是它有退货的嘛，有来回嘛，对吧？难免在路途中会有一些破损，或者说这件衣服客户买了以后，他穿了好几天了啊，掐到第7天申请了7天无理由退货啊，你有办法没有？没有办法，对吗？那他穿完之后穿脏了，还能卖吗？是不是卖不了了？这就叫破损。破损呢，我是按2%算的，其实很低了啊。一般的话应该是在 5% 这个样子。还有最后一个白嫖党啊，可能没有做过电商的人没有接触过，但是做过电商的人都接触过啊。白嫖党就是以各种各样的理由啊，找平台啊，找商家啊，不停的发信息啊，就是要白要你的东西啊，是有这种情况的。所以我们是按 5% 去计算的啊。那么 OK， 那我们卖这一个产品呢100块钱，那我们的减掉我们的50加推广费，这是65，运费呢是5块啊。然后还有你的这个来回的破损啊，推广费我们就写10块，好吧？然后这是60、65、67啊，67，然后68啊，68。那我们最后的这个衣服是不是可以挣到22块钱？别着急啊，还有一个退货率。所有的商品呢都有一个 30% 到 50% 的退货率啊。它可能是因为尺寸的大小合不合身呀，对吧？大小合不合适呀？颜色色差啊。第三就是布料啊，材质啊，这个布料材质啊是很难说的。有些人他们是非常根据自己的这个手感来的，有没有弹性啊？我摸的这个布料，我觉得这种布料好，他摸着那种布料，他觉得那个布料好呀。每个人的认知水平是不一样的。那么退货了，它不只是说就退货了而已，退货了，第一，推广费、运费啊，包括你的破损啊、白嫖这些东西都是你赔的钱啊。
算下来我们刚才算赔多少钱？27是吗？不是27啊。看我们的推广费10块，运费15，来回加破损啊，这是22，就是这一单客户申请的退货退款，我就要赔22啊，因为平台收的推广费是不退给你的，运费、人工、运费险这些是不退给你的。那么我们是不是要把这些赔钱的订单算在有利润订单上面？当我们把30%到50%退货的这些赔的钱算在有利润订单之后，你会发现我们的利润是多少？19%没有啊，可能比10%还少啊。如果说你对专业能力这方面稍微差一点，可能你还要赔钱，是吗？好，来看第3个啊。那我再讲一下虚拟产品的优势好吗？虚拟产品优势是什么呢？就是你的成本是1，你不管卖给100万个人还是卖给2000万个人，它不会影响你的成本，它不会增加你的成本啊。第二，卖出去的虚拟产品就交付完以后，这个客户呢，他是没有办法申请退款的。当客户去点击申请退款的时候，平台会提示一条信息，就是此商品不支持售后退款，请与商家联系，就是退不了啊。退款的那个端口权限在哪里呢？一个是在拼多多官方那里，一个是在你这里啊，客户是退不了的，除非说你遇到那种啊，就是死缠烂打的，然后他去找官方客服哭爹喊娘的，可能官方客服会帮他申请一下退款，或者说找商家啊，哭着跟你说我怎么样，对吧？你也可以根据实际的情况给他退或不退。然后下一个就是它是属于是一个低成本创业，因为现在的社会一定是讲究低成本创业啊，尽量不要去重资金啊去创业，因为现在的行情在这里放着呢啊。我做虚拟电商，一个手机、电脑、网络和一些小工具搞定。就是什么叫低成本创业呢？低成本创业就是我赔的话我有底，赚的话我天花板又很高啊，这就叫低风险创业。低风险创业不等于低风险收益，能理解吗？低风险创业只是控制自己的成本啊，但是你选择这个行业，它的天花板又要高。虚拟电商高不高？因为它可具备可复制性。比如说我做这家店咱不往多的说啊，比如这家店我挣500，那我再开第二家店，我是不是就挣1000呢？我是不是可以可复制呢？是吗？这就是为什么做虚拟电商啊。第6个就是省心省时省力啊，自动回复、自动核销、自动发货啊，就是刚才我们讲的。好，这个就是我们本节课的一个内容啊。下节课的话，我们就是讲平台的一个选择，以及每一个平台的入驻的一个要求啊。谢谢您的观看。